其實都驚險的，因為你真的不知道哪一個是可疑的人來的嘛。我經常想，因為我們那個前線的兩個同事其實是兩個女士來的，但他們每天都是在站在前線去做這些阻截的行動。那我們其實我們做 backup 這樣，那其實參與他們的工作呢，開頭我都會哇，其實如果你想想，如果他真的是一個可疑的人的話，如果他都有機會有一些是啦、之類，其實都是冒著一個生命的危險去當一個前線的工作。但是當然我們當時是就是截查一些可能穿得比較漂亮的妙齡少女啊，會查他們的學生證啊，會看看電話，看看他們有什麼原因，為什麼要過印度啊，這樣是啊。我自己本身都有在養小朋友的，但是我就未有機會可以去到當地去探他啦。但是這一件事就是我其實我剛才在台下面一直聽志文啊，還有我們總幹事去講他們即的感受的時候，其實我一直都覺得好像被人打緊個心咁樣，咁但係即係點解最嬲尾話唔可以淨係覺得佢哋慘咧？因為慘係純粹一個感受，感受完之後，咁我哋可以做啲乜嘢？我覺得呢一樣嘢先至係最重要嘅事，因為行動係更加實際嘅。